啊，为何中国人呢、啊、老是学不好英文啊？我们今天讲这个是第二部分啊，就是发音不准，主要是不会分辨母音啊。那前面已经讲过啊，第一个问题就单字啊，单字的问题啊。那每一个我都大概分上中下，因为这题目比较大啊，所以就从前面啊，所以我所有的频道你就按照顺序来看啊。所以前面也提到了啊，中国人、台湾人、日本人都一样啊，英文学得很好的比例很低啊，多数的英文都大有问题啊。当然每个人学英文的时间、兴趣啊、天分啊、环境不太一样啊，每个人的英文程度啊、能力也各不相同。但大体上英文学不好的原因啊，我认为至少以下六大问题啊，这是我自己的见解啊，也没有抄人家了，跟别人不一样，所以我这边很多我的看法内容啊跟举例啊在网络上你也找不到啊。啊，当每个人很多教英文的们看法都不一样，这是我的看法啊。就第一个从背英文单词开始啊你就出问题了，我们上一部分都讲过了啊，分上中下讲过了。那我们这边啊要讲这个发音不准，主要是不会分辨母音啊，啊细节我们待会就讲。那第三个就是我认为啊没有把这个英文成语啊俚语啊、俗语啊、谚语这当一回事。第四个很少接触啊，字词搭配啊，这个什么叫字词搭配？以后讲到时候就知道了。然后很害怕使用英文啊，也很少接触英文，这当然一般都知道啊。然后对英文的文法、语法欠缺了解啊，当然英文文法跟语法是两回事啊。那后面讲就知道。那我们这一期啊，分上中下啊，这主要是讲发音啊，发音不准啦、啊。有方方面面的问题啊，但我们主要焦距啊焦点集中在这个不会分辨母音啊，它虽然看起来好像很窄啊，其实它包括了很多东西啊。那英文发音啊跟中文大不相同啊，当然中文是一字一义，英文是音节字，所以本身结构就差很多啊，那发音啊各方面都不一样啊。那中国人学英文发音啊自然难上加难啦 啊可是啊现在已经啊有各种影片啊、视频啊、平台啊、电视啊、美剧啊，大家喜欢追剧啊，甚至有的他、啊、下面附中英文的这个、中英文的这个对白啊，所以现在资讯是够了啊，所以你现在如果发音不好就很怕自己的问题啊，自己没有用心学啊，或者不去接触啊，或者次数不够多啊。那多数人因为发音啊不准啊，发音不准啊，可能你程度不好会发音不准，有人程度很好发音也不准。我看过很多啊英文程度相当好的发音不也不行啊。啊因为一般来讲发音不准啊，当然 ABC 啊或者在国外住很久时间啊，经常接触老外有用心学啊，或者是你天生的模仿能力比较强啊。比较例外啊，多数人呢、啊、发音英文发音不行啊，自然产生了害怕、心虚、畏怯的这个抗拒的心态，这正常嘛啊。久而久之啊，就算你英文啊程度已经不错，但你仍然不太敢讲或讲不出来，所以说英文不好就罢了。你说英文已经很好啦，我会读啊，我会看啊，甚至我会写啊，跟人家外国人比谈啦、啊、交流没，可是我不太能讲，或者我能讲人家听不太懂，那这个英文那哪行啊？不能讲啊，只能看，只能写，说不太出来，或说出来人家听不懂啊，那这样子也不行嘛。啊，多数人英文发音不准啊，主要的问题出在母音啊，中国大陆讲元音啊，我们讲母音子音啊，中国大陆讲元音辅音啊，母嘛，母亲比较重要嘛，因为母音有发音嘛，子音不太发音啊，子音要碰到母音才那个字才发得出来嘛啊。啊，当然你说，哎，又说连续两个子音啊，那就是可能前面啊不发音或后面那个子音不发音啊，所以欧洲有些人的姓啊或者名字啊，哇，连续两三个子音弄在一起，连外国人搞不清楚怎么念啊。因为母音它有复杂性、精确性啊，多数英文学习人都没有掌握好啊，这个当然有很多的妹妹嘎嘎、方方面面的因素在里面，我们待会细讲啊。所以这张表啊，就是母音的发音表，这张表有高度的参考性啊。这是一个的口腔啊，这鼻子在这边啊，这个上颚、这个下颚啊，这个牙齿在这边啊，舌头在这边啊，就是说发音的啊，就是发音嘛，发音就是声带啊，就是你的声带，然后气流经过啊，要用力嘛，你用力就产生气流嘛，然后通过声带发音嘛，唱歌也是一样，讲话也是一样嘛啊。
所以你这边啊，就是讲话是透过舌头，声音唱歌也是，反正透过舌头嘛，因为舌头啊，就是不管舌尖呐 舌根呐、就是啊，你碰到哪里啊，就音就不一样嘛，就我们叫咬字嘛。那英文母音分六组啊，这个是一组啊，这第二组啊，第一组两个母音，第二组三个母音啊，第三组三个母音啊，两个子音啊，第四组是两个母音，第五组两个母音，第六组两个母音，也就是说这六组里面呢有四组是两个母音，有两组是三个母音啊。那这个组怎么划分，就是这个组里面啊，不管它两个母音三个母音，发音近似啊，才是相近，才是一组。可是就这一点出问题了啊，就是看起来相近，性相近习相远，看起来很相近，其实发音大不相同，就造成发音不准啊。那你说这六组里面发音相近吗？我念的不那么准有没有关系？关系大了。为什么呢？因为你发音不准，你可能会发到别的音，别的字的音。老外啊，第一个你发错音他听不太懂，第二个你念 A 结果发到 B 的音，他会听成别的字啊，所以造成整个他解读你意思会被误导啊，所以这个很糟糕啊。所以第一组的就是一二三四的一啊，啊，这个是这个像 I 一样的这个发音啊，当英文字母啊怎么念跟它的音标是两回事啊。字母是固定一种念法啊，它的音标可能有一种、两种、三种、四种、五种、六种念法啊。这是一这一啊带耳的音，所以以前呢、啊，这个早期啊，英文老师常常搞不懂，因为他也没留学嘛。啊，他也不懂，他老师也不懂啊。以前的环境比较差，他就跟你说啊，这是长音啊，这短音啊，一一，大家学生跟着念一一，大家跟一，从那一刻开始，你的英文发音就完蛋了。它是一呀，这带耳的音，一呀啊，两个看起来都是一啊，但这个是真的一，这是呀啊，意义的意啊，也带耳的音啊，这两个差很多啊，你真的念到单字就意思就念法就差很多啊。这个发 A 就叫人家 A 或者 ABC 的 A 啊，你就过来 A 你过来啊，它有三个母音，这个是不卷舌的 A 不卷舌啊，这个卷一般 AD 这大卷舌 AD 啊，这个这三个差异很多，差异很大 A AD AD 啊，它发音的位置啊，这个不卷舌的啊 ，A 发在比较上面，比较前面一点。这个大卷舌，我们说像一个蝴蝶啊，蝴蝶音啊，在最下面。那这个是恶心的恶。那这个音标，这个因为我们平常看英文单字啊，它没有音标啊。你要看音标，你要查字典啦 不管你查实体的书啊，或者是网络上，网络字典多得不得了啊。只有查字典的时候音标才出来这个东西啊，所以我们现在是讲这个音标啊，但你平常念书的时候看个书啊看报纸不会有这个东西啊，所以一般你不会念啊，就是去查字典，我们这边讲的是音标，这个在上面一点，就是一般人都会念没有问题，可这个下面一点这个不会念啊，它发音其实这张表也不是那么准，它只是一个大概，真正这个的音在最下面，就像土地地球 Earth 啊，发音其实要到最下面了、啊。这个二啊，就放在后面，叫 father、mother 啊，这个放最下面，所以这个在上面，这个最下面的这二在后面啊。一二三组，这第四组呢啊，一般我们讲哎呀，那个的音啊。啊，卷舌的是这个像 A， 像字母 A 啊，它是。音标这个是 R， 然后这个呢啊，看见也是 R， 可是这是不卷舌带耳零 R， 这是 R， 这是 R 啊。第五组呢是勿啊，好逸恶劳的勿啊，这个勿没有问题，大家会念。可是这个带耳的音问啊，大家不会念啊，这个不会念啊。所以这个欧洲的欧大家会念欧啊，这个音标这个圈起来像零啊，这欧啊。就是不卷舌，大家也会念。可这个卷舌的，大家不会念啊。所以这六组里面呢、啊，
六十二、十三、十四啊，有两组三个，就总共十四个母婴啊。当然，双母婴是另外一回事啊，双母婴的问题比较不大啊，最主要是这六组十四个母婴问题比较大，这尤其这十四个母婴里面，这个 燕 啊，大家不太会发；第二个 哎，不太会发；第三个蝴蝶音 哎，不太会发；第四个最下面不太会发；第五个这个带鹅的音啊，不太会发啊；第六个这问带鹅的不太会发；第七个哦。不太发，所以这呢十四个亿里面有七个啊，大家不太会发，那就完蛋了，那发音就完蛋了啊，要么就是你发的不准，人家听不太懂啊，啊，要么就是你发错，发到别的音啊，像你这个一，你发到这个一，它可能念成别的字啊，像你这个卷舌卷一半，跟大卷舌念到不卷舌又是啊，又是另外一个字啊，所以我们一般念啊。但都会念到这个 E 没问题，这个 A 没问题啊，这个 E 没问题，这个 R 没问题，这个 U 没问题 ，O 没问题啊，其他都有问题，所以问题就严重了。可是麻烦就是说自己不知道，不知道啊，因为没有人说我每个字都要去查字典的多累啊，一般就是学校上课的时候老师跟着念，我也跟着念啊，我就会了。可是念错自己不知道啊，不知道啊。或者有些字啊，这老师也好像老师有没有教也忘记了，自己怎么样也忘记了，我就念，我就看那个字念啊，好像印象中美剧啊或者外国人怎么念有印象，结果都念到这几个音去了，念到这个音去了，念到这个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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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了，就不准了啊。那你一不准，外国人就听不懂啊，听不懂啊，或者听错了，一直摇头啊，皱眉头。或者中国人说啊，你的发音好烂，我就没信心了，没信心就不敢讲了，越不讲就越烂了，这发音，然后不敢讲，不敢讲，英文就毁掉一半了啊！所以这个基本上，所以我这一期啊讲这个发音不准啊，主要是不会分辨母音啊，这个太多人不懂啊。当然这些音会发的啊，会发的也不少，我说比例比较低了啊，就除非说你的语言天分特别高。或者你这方面你有稍微去注意啊，有去学，或者你是 ABC 啊，才能跟外国人啊，外国人讲话他会跟着你嘛。那大部分没有这种环境啊，大部分就是人云亦云啊，就是印象中啊，老师怎么念我也跟怎么念，或者我不确定我就这样去念，就念到我刚才讲的那几个音啊，结果发音不对。啊，以下我就举一些例子啊，就这些字都不难，都简单，我特别挑一些简单，但是这些字都是我自己整理出来的，你在网络上你也找不到，没有。以下举一些例子啊，听起来啊，这些字啊都不难念，这些字都不难啊，也不难念啊，可是呢，有奥妙的地方啊，发音都不一样啊，看起来这些字都很简单，好像都很接近啊，其实不一样。那我们上集啊，我就把这些字念一遍，然后中集我再开始来分析这些字啊，到底窍门在哪里啊。所以我这边慢慢的念一下啊，那你自己可以先定格起来，你自己先念念看。我相信没有几个人会全部都知道它的正确的发音，我相信很少啊。啊，我念一下，像这个一行都是一个单位啊，蓝字红字啊一排啊 ，bed bad bag back baby bag。Bagel, bait, bake, break, bread, brace, brain, break, branch, age, edge, agent, agile, agitate, agonize, add, aid, add.Able, ache, acid, action, air. Apple, abro, ape, apron, epic. Food, foot, bread, pret, paw, break, tuck. Beat, bit, bee, bean, beam.Bean, bear, beast, world, war, wall, work, walk, wed, word, tax,
take, table, tag, tell, tailor, tell, say, said, sad, save, sell, saddle, salad, boat, bought, ball, buddy, boat, bum, both, boss, pain, pen, panic, pad, page, pay, pair, pal, big, be, bit, bees, beat, Bible, bill, bind, sun, song, sun, sun, suck, soft, sun, soul, 不知道你这样子能不能听得懂啊，也能不能讲，因为我现在很穷啊，啊，电脑视频那个这个麦克风什么都很差的啊，以后有钱了啊再买，这所以我才会抛出那个说希望大家小额捐献啊，捐个一千两千啊什么的啊，啊这个对我有点帮助，可以换一些好东西，所以以上念的不知道你分不分得清楚啊，你自己也可以念念看啊。然后我终极再来分析啊，到底差在哪里啊。